1999年1月18号，伊斯坦布尔庆祝斋月的结束。快点吃吧，一会儿可就什么都剩不下了。对于伊斯坦布尔的警察而言，斋月的结束，同时也意味着犯罪行为的再次增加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缉毒警察，进行例行检查，谢谢合作。继续玩你们的吧。就从这儿开始吧，让他们排好队。去酒吧不一定意味着能够发现毒品，我们的目的是让人们知道有警察，有我们缉毒警在场，让人们知道持有毒品是犯罪行为，这是警察的工作之一，也是防止犯罪的方法。你的护照呢？在宾馆。为什么你外出却不带护照呢？我不知道会用得到。你用不到护照？不是，不知道要一直带着。在澳大利亚出门不用带护照吗？是啊。记着下次出门要带好护照，好吗？如今，伊斯坦布尔的吸毒率有所增加，但还没有达到欧洲一些大都市的水平，比如说罗马、巴黎或者马德里之类的。在土耳其，对传统习俗和道德的遵守是很重要的。在我们这儿，这些都不是拿来开玩笑的。比方说吸毒，从宗教的角度来说，这很恶劣，这是一种罪恶。你看看清楚，里面有个未成年少女。下次可就没这么好说话了。如果我们把这酒吧关个3、5天，你可就惨了。Sudan aradan çıksaydık ama neyse şöyle gidelim. Narkotik 在土耳其，持有和贩卖毒品会受到比一般刑事案件还要严重的惩罚，所以一般来说，毒贩由于害怕在监狱里度过很长时间，在被我们追捕的时候，他们会不惜一切的逃跑，而且会毫不犹豫地攻击我们。